十月四日，老艺术家六小龄童晒出为爱人于红庆生的甜蜜合照，两人因拍摄电视剧《西游记》而相恋，婚后还育有一个女儿。据网上流传的资料显示，女儿名叫张彤彤，出生于1991年。如果是真的，算起来女儿今年也有29岁了。六小龄童对女儿隐私保护得非常好，在网络上几乎查不到任何有关她的照片。不过在爱人生日之际，她罕见晒出了一家三口同框的合照，女儿张彤彤也罕见出镜。她戴着黑色帽子，穿着黑衣，站在爸爸身后，她的个子跟妈妈差不多高，可能还是不愿女儿正脸曝光。六小龄童还给女儿打了马赛克，不过看她放在爸爸身上的手指有些稍粗，感觉身材似乎比较偏胖。六小龄童晒出为爱人准备的蛋糕，夫妻俩很喜欢红色，不仅都穿着红色外套，而且蛋糕也是红色的，两人还在镜头前大秀恩爱。六小龄童搂着老婆笑得比蜜还甜，这对于老夫老妻的感情令人实在羡慕。余文速递整理报道。喜欢就订阅呗。